说口似悬河，语似流，全凭舌尖压诸侯。男儿若得擎天手，自当谈笑觅封侯。好，到这么一首定场诗啊，咱们是接演长篇评书《三国演义》，今儿呢说到第43回。哎，您听今天这个定场诗，口似悬河，语似流，全凭舌尖压诸侯。这个上回书里边咱们说了，马派的名句，京剧里边名戏击鼓骂曹，上来祢衡一出场，马连良先生一出来，这有四句这个大引子，也是定场诗。就这四句，口似悬河，语似流，全凭舌尖压诸侯，把这个祢衡的才华和个性描绘的也淋漓尽致。全凭舌尖压诸侯，就靠一张嘴。我一听，要生活在这个时代，祢衡可以干个评论员，是吧？而且呢，你从他这个诗句当中呢，人家睥睨天下诸侯，舌尖我就压住你，一张嘴我就压住你，我有多的能耐？祢衡、祢正平、祢某人有多的能耐，能压住天下诸侯？他出来，他想压天下诸侯，这人太狂。上回书咱们也说了啊，说出也得与时俱进。在这个时代，再说祢衡击鼓骂曹这段书，跟过去老先生们说，那我们的解读就不一样啊，不同时代认知也不一样，大家的思维意识都不一样。闲言少叙，咱们上回书就说到祢正平初入相府，因为曹操不给他一个座，因操不命座。曹操说旁边站下，头回面试没让坐，祢正平当场爆痘，当时就爆了，大骂曹操手下众文武。祢衡说的是，你手下这些人，你说当世英雄，以我观之，说荀彧可使吊丧问病，荀攸可使看坟守墓，程昱可使关门闭户，郭嘉可使博辞念赋，张辽可使击鼓鸣金，许褚可使牧牛放马，乐进可使取状独照离典，可使传疾送信，吕虔可使磨刀铸剑，满宠可使饮酒食糟，于禁可使覆板筑墙，徐晃可使屠猪杀狗，夏侯惇唤作顽体将军，曹子孝就人称要钱的太守，愚者借衣架饭囊酒桶肉袋而已，其余都不是人。这些是人也不怎么样。曹操一听，好家伙，给骂的骂惨了啊！这个我手下这些人啊，这在你眼中都没什么能耐啊，你如此狂妄，如有何能啊？你有什么能耐啊？祢衡说，三教九流无所不通，天文地理无所不晓，上可治君为尧舜，下可配德为孔颜，何足与俗子共论乎？我就不能跟你们一块摆着说。好，祢衡给自己的定语，给自己的评价，上可治君为尧舜，下可配德为孔颜。什么意思？我要辅佐谁谁，那就是尧舜这样的皇上，我就能把他扶上去。下可配德于孔颜，我呀要看孔子和颜回，我得往下瞅。我作为一文人儒生，孔子颜回这样的大家在下头，下边我就比比他们。你要知道孔颜儒家之祖啊，祢衡说我下可配得于孔颜，话太大没边儿了，各位啊，就好像今天咱们打篮球野球场，突然间来一位，你们这些全部人，你们都不怎么样，
平趟你们哟，您有什么能耐？乔丹给我白给，暴菜他，科比躺地上，詹姆斯哈登全得完，就这水平。这祢衡给自己的定义太狂了，疯了。旁边曹操身边这时候只有张辽张文远，闻听祢衡演讲不是正常人说话，苍啷啷撤出乐下的佩剑，啊，好你个狂圣，看我取你人头叫宰他，让曹操一把摁住，哎，文远不可，哎，你不是说你有才吗？祢衡，我相府尚缺一鼓励，哎，马上呀就是元旦的佳节，我要在府中大宴宾客，正好是无人击鼓，你可趁此鼓励否？你干不干这鼓励？曹操本来认为你不能干，啊，你不是三教九流无所不通吗？敲鼓会不会？哎，没想到祢衡是慨然应允，没问题，我干。说完一转身走了，扬长而去。好看这背影，张辽、张文远心想：这疯子，丞相为何不让我杀他？如此的狂生欺人特甚。曹操说：“此人啊，哎，闻名动于天下，这人会写文章，哎，有腕，是个名人。如果你宰了他，天下人说我曹某不能容人，我不杀他。哎，再骂街，再疯狂，我不宰他。”我让他干个鼓励，当众我羞辱羞辱他。恕不要麻烦，没过两天，元旦的佳节，曹操就在相府里边是大宴宾客。哎，文武围坐两厢，酒过三巡，菜过五味，曹操下令令鼓励击鼓，有手艺人把这鼓抬上来，置于堂前，大堂之上，省厅大堂之上，哎，见祢衡、祢正平身穿旧衣而入，粗布蓝衫进来了。那时候说这个，元旦佳节击鼓，击鼓就必换新衣，鼓励必须穿新衣上来。祢衡没有，哎。还穿这身粗布衣裳上来了，往这鼓前一站，气定神闲。曹操命令了，来鼓励击鼓，两边的宾客文武群臣大家伙跟这坐着，哎，吃着喝着听祢衡击鼓。祢衡伸手把这俩鼓槌往起这么一拿，祢衡击这手曲牌就叫渔阳三抓，这抓字儿啊，一个提手，一个过，过来过去的过，这个字儿也念窝，但是在这儿就得念抓，抓鼓就是击鼓，那时候说击鼓不叫击鼓，就得说抓鼓。只见祢正平是舞动身形，这鼓声渐起，只听得呀，初时间是鼓点儿缓慢，似闲庭信步一般，刹那间只闻大珠小珠落玉盘之声，诸宾客洗耳静听，但听高昂处是万马奔腾，山呼海啸，悠扬处是婉转低回，又如泣如诉。众人闻此鼓声，仿佛见落星万点，一天宝宴下层霄，人间是叠作仙熬。听罢后，仿佛是闲愁已了，宿酒全消。祢衡敲着一首好鼓，原文上写得好，渊渊有金石之声，宾客莫不慷慨流涕。
祢衡这一手渔阳三抓鸡吧，嘡啷啷，鼓槌往地上一扔，人一收拾，面不更色，就气不涌出。再看这省厅大堂之上，一片的寂静，是鸦雀无声。这些宾客听这鼓声，听进去了。毛泽东先生批《三国演义》，说糜正平、渔阳三抓与姬书夜、广陵散并作天下绝调，就西湖不传。渔阳三抓和广陵散，天底下的绝调，不知道有多美啊！但是可惜呢，没有传到今天。省厅之上，这些位听进去，这些位有耳福了，千古的绝调，听傻了，莫不慷慨流涕。鼓声已停，这些人陷在鼓声里边出不来。半晌之后啊，哎，方才长声叹息，呀，好厉害的鼓励呀！这鼓励谁呀？怎么敲这么好啊？真是有能耐！这省厅之上一片寂静。就这时候，忽然间旁边有个从事官高喊一声，打破寂静，指着祢衡鼓励何不更衣。按规矩，鼓励抓鼓必换新衣，为什么你不换新衣？何不更衣？曹操命令底下有守夜人，来把新衣服给他脱上去。手底下人两个人拖俩托盘，拖到祢衡的面前，一身新衣裳。按说祢衡谢恩，拿着这俩托盘上边上换衣裳，这鼓就算敲完了。祢衡不，一看新衣裳拖到面前，哈哈哈哈，好，我现在就脱与你看。哎，祢衡一伸手，哎，外边这长衫泡给解了，唰，外边这袍子脱了，往地上这么一扔，大褂脱了，里边小褂，小褂解开，小褂脱了，里边背心儿，背心儿脱了，里边背背夹。上身没了，长裤脱了，里边毛裤，毛裤脱了，里边秋裤，秋裤脱了，里边内裤，内裤一脱，什么都没了，哗，脱了个赤条条，无有牵挂，脱光了。好，省厅之上文武官员各自掩面，好家伙，哎呦呵，看看，哎呀，看看，有意思。其实跟澡堂里边都脱了，谁也不看谁。哎，就跟外边，你要大街上，你一看，就这位不穿，其他人都穿着，大伙儿都看他，脱一个干干净净。宾客各自掩面，祢衡脱干净了，脱干净，从这托盘里边啊，哎，把这衣裳拿起来。先穿裤子，徐徐着裤，慢慢穿原文写，徐徐着裤，就颜色不变，就跟啊澡堂子里边，哎，洗完澡大伙都光着，我慢慢穿一样，颜色不变，是气定神闲。好，跟这儿穿衣裳，一边跟这儿穿，曹操急了，曹操一看这人真疯了，啊。前两天在相府那还不是真疯啊，今天当这么多人扒一干净，赏他身新衣裳，在这儿扒了换衣裳，这人真疯了。祢衡何太过无礼啊，啊，祢衡闻言又是朗声大笑，哈哈哈哈，哼，欺君罔上视为无礼，
我录父母清白之体，何谓无礼？欺君罔上才是无礼呢。哎，我这录父母给的我清薄之体，干干净净，无有牵挂，怎么说我无礼？曹操好，最佳捧哏，甭理他就完了。这疯子曹操给电话，你知道，太适合捧哏了啊！汝为清白，就谁为污浊呀？啊！祢衡伸手一指，就等你这句：“曹操，我为清白，汝为污浊。汝不识贤愚，是眼浊；不读诗书，是口浊；不纳忠言，是耳浊；不通古今，是身浊；不容诸侯，是腹浊；藏怀篡逆，汝是心浊。”我乃天下的名士啊！啊，而汝用为鼓励，由杨货轻重泥，葬苍毁孟子耳。汝欲成王霸之业，而如此轻人也。好，那天在相府那是骂手下群僚，骂手下文武，今儿击鼓骂曹，指着鼻子骂。好家伙！关键各位，咱们说了，就这个时代咱们要说击鼓骂曹这回书就得有不同的理解。搁过去老先生说完全站在祢衡这一边，嗯，哎，包括您看三国演义，包括您看毛坯三国，都是拥刘贬唐，那骂曹操怎么都是对的，嗯。但是今天拿咱们这个视角看，就祢衡在这儿骂这些，尤其是骂曹操这些，啊，有一句讲理吗？各位，没有一句讲理。说汝不识贤愚，是眼拙。曹操不识贤愚，嗯，啊，曹手下文臣武将，能征惯战，足智多谋之辈，都归曹操。曹操不知道谁贤，不知道谁愚。曹操眼尖着呢，啊，怎么能说不识贤愚啊？说汝不读诗书，是口拙。曹操不读诗书。啊，三曹啊，各位，啊，大军事家、大政治家、大文学家，啊，不读诗书，好礼行、短歌行，谁写的？说一大文学家、一个大诗人不读诗书，啊，哪儿跟哪儿啊？啊，说不纳忠言是耳拙，曹操不纳忠言，底下这些谋士出主意、讲理的、说的有道理，曹操哪回不听？得策折行。对吧？这个国家郭奉孝，时胜时败，功多谋善断，得策折行，给你出好主意，曹操立刻就听。曹操怎么不听？啊，不通古今，是身浊。曹操不通古今，啊，曹操不通古今，日后写这孟德新书，啊，纵论这用兵之法，而且曹操高兴了，曹操得意了。曹操拿手底下这些人比的都是前朝的这个功臣名将啊，荀彧来投曹操，曹操一抚后背，真无知子房，是吧？许褚来了，真无知樊哙，比的都是本朝开国名将啊。曹操说这个手下荀彧、荀攸成于郭嘉，机智深远，虽萧何、陈平不及也，这不是比古问今吗？啊，说这个张辽、许褚、李典、乐进，永不可当，虽岑彭、马武不及也。岑彭、马武，光武帝刘秀手下的战将，这也是比古论今呢。怎么能说曹孟德就不通古今呢？啊，后边两条说你不容诸侯。你说不容诸侯，说曹孟德有王霸之心，说他不容诸侯，就好像你说一个运动员，看看你偏要争第一，你有病吧？你偏要赢人家，你是不是疯子？是不是？这不是人家天经地义吗？哎，就最后一句，说你常怀篡逆，啊，是心浊也。常怀篡逆，祢正平，你不也来了吗？你不来面试来了吗？
曹操给你一座让你坐下，你不就替曹操出谋划策了吗？人家常怀篡逆，人家有王霸之心，是吧？你既然说了啊，汝怀王霸之志，何如此之轻人也？啊，你归根结底还是说呀，人家轻视你，就没有足够的重视你。由杨货轻重你，葬苍毁孟子耳。杨货啊，这个鲁国大夫手底下一个家人，孔子去见他主人，杨货在门口一看，那时候孔子年轻的，他觉得孔子不算个这个人物，没有身份。轻视孔子，杨货轻重尼，葬苍毁孟子。葬苍当时在国君面前诋毁孟子，不让国君与孟子相见，拉了两个点。你轻视我，我乃当世之大才。又报道了啊！糜正平这一番话说完，好，就看这省厅之上满堂文武，比刚才啊听他抓完鼓更安静了，是吧？刚才是沉醉在鼓里了，这会儿是都蒙圈了。这人疯了，这人谁呀？这人吃了什么来的？啊！且看丞相如何作答。你再看曹孟德，曹孟德巍然一笑，哈哈哈哈，那天骂我手下文武群僚，我不生气，今天当着文武群臣在这儿骂我曹某，我还不生气。曹某，我反正不宰你，曹某，我懒得宰你。祢衡，既如此，你不是有这通天的能耐，今日就遣你为使，派你去荆襄九郡，就顺说刘表刘景升来降，如果刘表来降，便封你做公卿。你不是有能耐吗？你不是想当官吗？啊，不就嫌我到现在我不够重视你，没让你当官吗？我重视你，你只要说刘表来降，我就封你做公卿。今儿这番白骂了啊！祢衡一听，让我去荆州劝刘表，不去，哼！我能给你办事儿。曹操说：“你能给我办事儿，你能不办吗？”来呀，与我押粮出去。来两个从事官过来，把祢衡往起一架，祢衡一介儒生，让人架起来，备三匹马，给祢衡往中间的这匹马上一扶，这俩军官一左一右压着祢衡，压着你上荆州，不去也得去。先上馆驿，祢衡有这个包袱卷行李在馆驿，先上馆驿取了行李，压着祢衡上荆州，把祢衡压出去。众文武看着曹操，好丞相，骂成这样就完了，真就完了，派他去荆州就放过他了。荀彧在，命你率文武群臣于许昌城东门之外设一棚，到那儿就与祢正平摆酒送行。荀彧说什么什么？这疯子我们还摆酒送行？我们还群得去？我听说了，今天这是当面骂你啊，骂您丞相。那天骂我们的时候我们不在，但是事后听说了，我可以吊丧问病啊，他们可以看坟守墓，干嘛的都有。这个郭嘉可使波斯念赋，程昱可使关门闭户，这些人我们都知道我们干嘛的了，让我们送他，派你为首东门外就送祢衡祢正平。荀彧一看，上差下派，非让派，非让去，去吧，带着文武群臣到许昌东门之外设一棚，在这棚里边这么一坐，听得马挂銮铃声响，马蹄声碎，俩军官押着祢衡取了包裹卷出城了。一看在这儿，荀彧让人摆些酒来，这些文武群臣坐在棚里边，俩军官押着祢衡到这儿下马，有各位大人
给您送行。看祢衡过来了，荀彧跟棚里边这些位文武群臣，这些位也都不忿呢，啊，是什么人啊？主公今天，丞相今天啊，非得送他，不但不宰他，还让咱们送他。荀彧也生气，一会儿祢衡来了呀，各位注意啊，咱们啊，各位皆不许起身，咱不站起来啊，哎，就跟看不见他一样，甭理他，臊着他。哎，俩军官押着祢衡下得马来，往这棚里一走，祢衡进得这棚一瞅，嚯，文武群臣坐在这儿，一个个眼观鼻，鼻对口，口问心，脸上一点笑面没有，往这儿一坐，木雕泥塑一般，没人起来理他，没人接他，没人说话。祢衡一进这棚，一瞅大伙这做派，好，祢衡表演系毕业啊，不光这鼓敲的好，戏来的也快，刹那之间仰天痛哭，哎呀，哈哈哈哈，哗，眼泪就出来了，哭得这惨，荀彧坐头一个啊。荀彧看我怎么着，进棚就哭啊？荀彧绷不住了，要说你刚才绷着，咱不理他吗？哎，爱哭不哭，爱乐不乐，哎，我就坐这儿，我就不理你，跟曹操一样，你知道吧？哎，非得给他捧这根。荀彧站起来了，一瞅祢衡这儿哭得惨啊，啊，眼泪往外飞呀，啊，往外滋。你这哭者何来？你这干嘛哭啊？哭成这样，我行于死咎之中，就如何不哭啊？我这走到棺材里边，我怎么不哭？呵，荀彧、荀文若一听我多余理他，这骂街骂的啊，行于死咎之中，我们都是死人啊。旁边这文武群臣哗一听都站起来了，荀彧站头一个，我们都是死人，祢衡，我们是死人，你就无头的狂鬼，哼！祢衡这眼泪来得快，收得也快，我无头狂鬼，我乃汉卿，我汉臣。其实你什么汉臣？你有一官半职吗？皇上许你了吗？你充其量汉民，怎么能算汉臣？我乃汉卿，这不谁封的啊？我乃汉卿，啊，我焉得无头啊？啊，像汝等为曹贼效命，方是无头，你们才没脑袋呢！我无头，你们没脑袋。话音刚落，边上有武将啊，张辽、许褚、李典、乐进都边上，苍啷啷各把宝剑，好，丞相不在眼前，我剁碎了他。真急眼了，荀彧赶紧一拦，丞相说了不宰他，丞相要宰他早宰了，既然说了不宰，各位将军不可动武，哎，量此燕雀之辈啊，杀了他，误了各位将军之刀，杀了他脏你们的刀。祢衡在眼前一听，哼，我为燕雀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就算是燕雀，燕雀亦有人性，我还有点人性呢，哎，人家喂我点吃的呀，我还知道翘尾巴呢，我还知道喂孩子呢，见燕雀亦有人性，如尔等如果虫矣，你们这一根根一根根毛毛虫，大虫子，好骂，太脏了啊！各位，我能想象的文言文骂人的最脏境界，那脏到家了，那是，你们都是大虫子，毛毛虫，大青虫。哎呀，众文武听罢是咬牙切齿，愤恨不休啊！嗯，祢衡一转身，仰天长啸，大笑出门，俩军官压着他，哎，走马是够奔荆州而去，祢正平走了。
迷正平击鼓骂曹，骂这三番，先骂这群臣，然后击鼓骂曹操，最后许昌城外东门又骂群臣，最后都给你骂成大青虫了。哎，可以说啊，这个在东汉末年啊，就迷正平这个做法，迷正平这个做派，哎，他这个说话习惯，那时候也就是没有互联网，哎，包括他骂曹操，刚才咱们解读那些话啊，如果当时有互联网，祢衡、迷正平天底下头号键盘侠，骂街谁也没有他能骂，大喷子。好，真是纯粹大喷子，一句都喷不到点儿上，但是狂喷，就敢喷你，痛快。好，喷完是痛快。祢正平是就够奔荆州，哎，叔不要麻烦，非止一日到荆州了。哎，刘表这边呢也听说了，这位在许昌城里边骂了一溜够，哎，只要是人，这个就让祢衡骂过。曹操底下没有他没骂过的，哎，现在来顺说我归降曹操，哎，必然祢衡来呢，不来是不行，给架着来的，来呢，祢衡呢也不是真心实意呢，要顺说刘表归降，哎，来这是纯扯。三国演义原文是说，祢衡见了刘表，说虽宋德实讥讽。哎，表面上说的挺好，嗯，刘表吗？刘表一问，哎呀，祢衡先生啊，这打这个京中来啊，打国都许昌来，中原的人物啊，这个你可听说过我刘表刘景升啊？啊，祢衡一听，我听说过呀，荆襄八郡，先有那七位，然后把您怼进去了，嗯，啊，哎，虽宋德实讥讽，嗯，哎，那依你的意思，我是归顺曹公呢，我还是不归顺曹公啊？依我的意思，您归顺啊，啊，看您这姓刘，您大汉宗亲啊，大汉姓刘，您也姓刘，啊，您现在啊，既然是大汉宗亲，您归顺曹公，您就得带个头啊，哎，您一带头归顺曹公之后啊，曹公赐您一姓，回头您姓曹了，多好呀！好，没一句是人话，哎，这个虽宋德。实讥讽，哎，这个刘表呢，也听说过祢衡这大才，闻名动于天下，哎，反正祢衡在这儿不痛快，不痛快呢，但是知道他有才，哎，总得看看祢衡、祢正平的这个才学，哎，刘表、刘景升就于鹦鹉周边设宴。这鹦鹉洲在武汉啊，在武汉这个长江之畔，有这么一片沙洲，哎，刘表请荆襄的文武士绅，哎，大宴这些文武士绅就在鹦鹉洲头，但见长江流水是面前的奔涌，千帆竞过是百舸争流，好漂亮啊！后来呢，在这儿有这个黄鹤楼啊。传到后来，大唐朝诗人崔颢在这儿有一首《黄鹤楼》，是千古的名诗。故人已乘黄鹤去，此地空余黄鹤楼。黄鹤一去不复返，白云千载空悠悠。晴川历历汉阳树，芳草萋萋鹦鹉洲，日暮乡关何处是，是烟波江上使人愁。就在这儿，看眼前的美景，刘景升诗兴大发。哎，刘表啊也是个文人，虽然文的不怎么样，哎，文章一般，但是呢，哎，我愿意跟这些文人吗凑一堆儿。哎，酒席宴上，刘表就让人取出来自西域进贡的这么一只鹦鹉。这鹦鹉漂亮，大金刚鹦鹉。好，哎，往这儿这么一挂，聪明灵巧，能学人言。你好，再见，去他妈的。
哎，什么都会。哎，跟这叭叭小嘴这么一说，哎呀，太好了。嗯，哎，久闻迷先生的大才，看这只鸟没有？哎，非是中原的鸟类，而是西域进贡的奇珍异鸟。哎，迷先生既有大才，能不能就在这儿啊？就此鸟给我们写一篇赋啊？祢衡说：“那有何难啊？取执笔墨砚来。”哎，祢衡是挥毫而就，就写的这篇《鹦鹉赋》。祢衡写的是：“为西域之灵鸟，系挺自然之奇姿，体全经之妙至兮，和火德之明辉，性辩慧而能言兮，才聪明以知机，故其西游高峻，栖至幽深，非不忘极，是翔壁则林，干指丹嘴，是绿衣翠金，采采丽容，是杳杳好音，虽同族于羽毛，故殊态而异心，配鸾凰而等美，焉比得于众禽。祢衡《鹦鹉赋》，往下不背太长了，传扬天下。哎，这个那位说了，说这《鹦鹉赋》，我刚才背这些都什么意思？反正就是这鸟好看。哎，不给大家一句一句讲了，哎，费劲。哎，这个，这是一篇典型的这个汉末的赋。哎，这个说为西域之灵鸟兮，挺自然之奇姿，哎，体全经之妙至兮，和火德之明辉。哎，这么一篇赋。哎呀，大伙儿一看祢衡这篇《鹦鹉赋》，好，果然是名动天下大才呀！ 啊这赋写的太棒了，太好了，祢先生。刘表说：“哎呀，祢先生，您看，刚才啊，您写这篇《鹦鹉赋》的时候，您这挥毫而就啊，我跟边上我待着没事儿，哎，我也喜欢写文章，我也写了这么一篇《鹦鹉赋》。”您写鹦鹉赋，我也写鹦鹉赋。祢先生，你乃天下大才，你看看我刘景升写这鹦鹉赋如何呀？嗯，那意思当着这个文武的群臣啊，荆襄的这个士绅，嗯啊，我刘景升名称八郡，是威震九州，我也闻名动于天下，我也写这么一篇文章，你给我看看怎么样？嗯。祢衡拿过来一看，祢先生，您看我这《鹦鹉赋》有什么要改的地方吗？我看没有什么可改的。哦，就是说我这文章写的也很好，一笔不用动，不用改，是不是？是，不用改。直接扔了就行了。嗨，嗯，改不出来。哎呀，这就跟现在啊，有时候我们洋侃啊，嗯，我们有时候小朋友啊，下边小朋友写个文章，嗯，哎，完了让我一看啊，说杨老师您得给改改。我要不然我给你重写吧。嗨，嗯，啊，不如我重写来的快。嗯。你知道吗？我改不如重写来的，我改不如重写来的快。嗯，哎，我重写我快，我改你这我费劲了。你这没什么可改的，直接扔了得了，直接团了。嗯，好啊，祢衡、祢正平啊，啊，真是风飞啊。嗯，啊，前些天我看着网上的消息，就你在许昌击鼓骂曹那段视频，我都看见了。嗯，啊。我心想你来的这儿，我就天天好吃好喝这么对着你，见我面我也没不让您坐呀。嗯，啊，不但没不让您坐，天天我对您够恭敬的了啊。这我这大宴宾客荆襄士绅都在这儿，给我刘景升点脸不行吗？
祢衡、祢正平就至于这样吗？好，气坏了啊！刘景升气坏了，刘景升气坏了，牙都咬碎了，往肚子里咽。边上有人说：“主公，宰了他吧，兔崽子！”嗯，啊，职业喷子，走到哪儿喷到哪儿。好，一天不骂街，浑身难受。我不宰他，我不宰他。在许昌那么骂曹操，曹操不宰他，为什么？曹操无非不愿意负杀贤人之名，曹操不宰他，给我送到我这儿，让我宰他，借我之手，借刀杀人，我不宰他。哎，我呀，让曹操知道我刘表也有见识，我刘表也有心胸，你不宰我也不宰。哦，像刘表您不宰就完了。嗯，这要是刘备，我跟你说，祢衡见着刘备也得骂。祢衡不管是谁，嗯，职业喷子，啊，职业喷子，见谁喷谁。哎，您以为刘备怎么着？这汉室宗亲总揽英雄，私寻热可。哎，这威名动于天下，祢衡见着祢衡就客气了？没有，没有。刘备、关羽、张飞见着就得骂。哦，刘备啊，刘备一天都不能多留。我跟你说，嗯，留一天就得让张飞宰了，刘备收拾不住。嗯，但是刘备是这样，刘备收拾不住，刘备就跟祢衡、祢先生倍儿客气。祢先生好。给您写一封回信，您啊回许昌帮我把这信交给曹丞相，您回去给发回去。哎，我还让你回去烦他去。哎，我给你发回去，这就刘备高。嗯，刘备高。刘表呢？你看刘表呢？你不宰，你不宰。哎，你要不然你让他回家平原县，拿现在来说山东人，嗯，是吧？平原县，你回老家，或者我让你回许昌都行。刘表呢？刘表，把祢衡发皇祖那儿去，江夏太守皇祖。嗯，这皇祖性格暴躁，刘表手下，而且不是文人，不是文人，哎，是个军汉，军阀，哎，军汉粗人，把祢衡发皇祖那儿去了，嗯，这祢衡日子就快到了，哎，快到点儿了，哎，给发走了，行了，行了，祢先生您别在我这儿待了。我这儿呢这个也没有什么用您的地方。哎，江夏太守，我手下江夏太守黄祖那儿，哎，缺一个闲差，您过去找他去吧。给祢衡发这个黄祖那儿去了。哎，给祢衡发走呢，反正这个刘表呢跟这府里边呢就闲在两天。哎，没人每天在耳边骂街了。哎，闲在两天。刚闲在几天。哎，手下人来报。说袁绍袁本初遣使来到，哎，呈上书信来，刘表展开这么一看，袁绍劝降，劝刘表归降，宛城张绣已经是从了曹操了，袁绍过来劝刘表归降，哎，跟袁绍一块共取一兵，围剿曹操。嗯，哎，刘表召文武商议，说你看。袁绍现在也写信来，召我归降，召完，让我跟他一块打曹操。嗯，这曹操呢也派祢衡来了，祢衡让我发皇祖那儿去了。祢衡这人虽然没溜呢，但是他这来呢，他是替曹操来的。他替曹操来呢，也是招咱们，顺降曹操，也就是归顺朝廷。那各位说，咱们应该怎么办呢？像这种情况，哎。刘表手下有一人从事中郎将，是名唤韩松。韩松站出来，旁边还有蒯良、蒯越、蔡瑁、张允这些文武。嗯，哎，韩松站出来说：“主公，说方今两军相持，将军若欲有所作为，这乘时破敌可也。”韩松说现在这个曹操和袁绍正两军相持在黎阳，在那儿各自据守，您要觉得您呢能有所作为，说白了您有这能耐呢，您就乘时破敌，您现在打谁都行，您出兵揍他们。韩松这个人说话很有艺术，你看跟领导说话，哎，这第一句呢，哎，其实都是废话，哎，但是你不能光说第二句，你说第二句呢，领导不高兴，第一句先把领导往上抬一抬，哎，让领导自己定，您要觉得您有能耐，您就打袁绍或者曹操，很有艺术，哎，
说如其不然，您要觉得您打不了袁绍和曹操，不如择其善者而从之。嗯，干脆您就降一边。为臣的上来不能直接劝主公归降，先说上半句，您看呢，要不行，您要觉得打不过，择其善者而从之。刘表说呢，从谁呀？归顺谁呀？韩通说呀，说以方今之势，袁本初虽然兵多，但曹操挟天子以令诸侯，就号令天下，手下兵精将勇，是善能用人，日后曹操必破袁绍。人家韩松看得准，刘景升手下呀不是没有这个明白人。哎，我看您啊不如是归顺曹公，就依附天子，还是这条路好。刘表一听说，韩松这样吧，我且派你去许昌打探动静，你去许昌，你见了曹公，见了天子，哎，看看什么动静，看看他们什么意思，回来再跟我说，咱们再做决定。韩松是一躬到地，韩松明白人。这段说的非常清楚。韩松说，主公，说君臣是各有定分，咱们君臣是有定分，有缘分的，有天数啊。今韩松是将军，现在我伺候你啊，如主公你上顺天子，就下从曹公，你归顺天子了，归顺天子就是依从曹操了，依从曹公，使松可也，那您就让我出使许昌，我到那儿把这事儿给您办利落了。哎，咱们呢就算依附曹公了，和曹公一块兵合一处，将打一家，征伐这个袁绍。哎，说如果不是这样，如其不然，我到了许昌，天子封我一官半职，那我就是天子之臣，天子封我官了，我就听皇上的了，我就听曹操的了，则松为天子之臣，就不复为将军死也，我可到时候就不替您卖命了。韩松说的清楚，太清楚了，哎，已经把这事儿都摆在这个刘表面前了。哎，刘表说，休得多言，哎，你呢还是且去许昌打探消息，回来咱们再说，去吧，我知道你说这些话，我知道，去吧。韩松就到许昌，哎，面见韩献帝。哎，一见献帝，曹操命献帝当朝封侍中、零陵太守，当时就封了官了。好，回到相府里边，荀彧问啊，荀彧说：“这韩松从刘表这儿来的，来这儿什么也没说呀，他也没说刘表要降啊，啊，寸功未立而封以重职，封这么大官，侍中、零陵太守，哎，这个，而且。”丞相你遣这祢衡、祢正平前去荆州顺说刘表，如今是杳无音讯，也不知道祢衡怎么着了啊，这俩人到底怎么回事啊。原文上写得好，哎，曹操说祢衡一介腐儒，哎，我特借刘表之手杀之，又何必问。我就是借刘表之手宰这个祢衡，人根本就没回答这韩松的事儿。荀彧问的是俩人，祢衡怎么着，韩松怎么着，曹操回答的是一人，韩松我不说，你自个儿琢磨，为人主者，有的话我告诉你，有的话我不告诉你，你琢磨去，自然有他的道理。哎，结韩松之心，韩松高兴了，封了大官了，哎，回的这个荆州面见刘表，哎，这大宋曹公和天子之德，曹公咱们应该归顺人家，
如果不归顺曹公，日后曹公必破袁绍，到那时兵锋所向就直指荆襄，曹公还是会下江南。哎，到时候一鼓而定，哎，荆襄之地是难免遭一场的兵戈之祸，不如主公这就归顺朝廷，就遣子入朝，您把儿子送给这个，送到这个许都，哎，公子刘琦，次子刘琮还小呢，长子刘琦岁数大了，哎，把公子刘琦送到许都，封个一官半职，在那儿就等于是当上人质了，就留在曹操身边，他也踏实。没想到刘景升闻听此言，就勃然大怒，辱怀二心爷，嚯，啊，去了许昌这么两天，回来劝我送儿子给曹操，反了你了。啊，来呀，与我绑两，推出去杀！两边刀斧上来，抹肩头，拢二背，把韩松这么一捆，往外就推。韩松回身大呼：“冤枉，冤枉啊，冤枉！将军负松，松是不负将军。这可是你对不起我，主公，我可没对不起你。我走之前，这些话我可都跟你说了。”旁边有谋士蒯良出来拦住刘表，说人家韩松走之前，人家把这些话都说清楚了，说清楚了，人家走的果然到那儿，天子和曹操封了他官，回来才说出这样的话来。哎，人家并不是事后才跟您这么说，走之前已经把这话说清楚了，主公你不能责怪于他。刘表刘景升之所以能在荆襄九郡坐定，主要靠当地两个大的家族，一个是蔡家，一个是蒯家，所以蔡瑁和蒯良蒯越刘表刘景升也不敢惹。一听人家蒯先生说的有道理，就赦免韩松。赦免韩松呢，就给韩松相当于给这个给监押起来，软禁在家，也不让你回许昌了，也不让你封零陵太守，也不让你上任去，也不让你当官。到日后曹孟德下荆襄，刘琮举荆襄之众28万人马归顺曹操，曹操到这儿把韩松放出来封官大鸿胪，这是结韩松之心，韩松就成了曹操之臣，天子之臣。这是后话。这个把韩松监押起来，琢磨着韩松啊过来之后啊，这个回来之后，劝自个儿这些话，刘表这心里边不痛快。刘表还这运气呢，正运气呢，突然之间腾腾腾，外边跑进来一个军官，说主公，说江夏有人来报事儿了。哟，江夏出什么事儿了？祢衡不是上黄祖那儿去了吗？赶紧让他进来。哎，从江夏来的军官报事官进来，刘景升这么一问，怎么了？报与主公，祢衡让这我家黄将军给宰了。哦，祢正平已经是死在黄祖之手，这么两天就给宰了，速度这么快吗？啊，里外里去了日子也不长。怎么宰的呀？是怎么回事啊？哎，问这个江夏来的军官，这位给刘表讲，说这个祢衡到了江夏之后呢，也没正事儿。哎，这黄祖呢也没正事儿。黄祖一扫听呢，祢衡呢天下大才，闻名动于天下，有名望。黄祖粗人，军汉，哎，爱喝酒。祢衡呢，这文人。哎，纵酒放荡，也爱喝酒。黄祖说：“那太好了，咱俩碰上酒友了。啊，天天咱俩喝吧。”拉上祢衡，没事喝酒。哎，有这么一天，又一块喝酒。好，喝多了，俩人都喝得酩酊大醉，说出来都不是人话了。哎，黄祖舌头也短了。哎，这个祢衡呢，这个眼睛也眯缝了。哎。俩人呢这个在桌边呢也都快趴下了，喝到这儿了，这个那扯闲篇啊，
哎，皇祖就问说，这个弥先生，你从这个中原来啊，许昌的是都城啊，哎，这中原和许都人物如何呀？都有什么样的人物啊？嗯，有什么知名人士啊？中央电视台主持人都有哪些著名的啊？我们这儿没见过的网络名人，你给我讲讲。祢衡啪酒杯往这一搁，中原只有二人，偌大中原就俩人，哦，就俩人，就俩人，哪俩人？哪二位？大儿孔文举，孔融、孔文举；小儿杨德祖。哦，小儿杨修、杨德祖；大儿孔融、孔文举。祢衡也混蛋，真混蛋啊！这俩不是他哥们儿吗？嗯，这俩是你哥们儿啊，兄弟呀！啊，在许昌之时，天天一块儿喝酒啊！啊，这些这个曹操相府里边，这些文武群僚在底下这些事儿，什么出身？祢衡过去当面骂这套，全是孔融教的呀！嗯，啊，要不然祢衡一介草民初入相府，他怎么知道呢？他听谁说的呀？啊，天天一块聊。好，现在跟人一说，大儿孔文举，大儿子孔文举，小儿杨德祖，小儿子杨德祖。你说这俩没听见，你知道这俩要听见怎么着？我还得管你叫爸爸还是怎么着？这俩人还得争一下，孔融和杨修还得争一下，我是大太子，那还得争，凭什么你是大太子？为什么就不能我是大太子啊？我不当二太子，还得打起来，太损了。大儿孔文举是小儿杨德祖，没了，哦，就没了。祢先生，那你看四我这人物何如？你看我们怎么样？我比那中原那许都人士如何呀？嗯，黄将军，我拿你就好有一比，比作何来？我拿你就比作庙中之神。哦，依你的意思嘛，我是神仙，他们都是人，我是神仙。哎，你是神仙，虽受祭祀，恨无灵验。你呀，木雕泥塑，呀呀呸！啪！皇祖急眼了，当面骂街。各位，哎，你骂曹操行，你骂荀彧这帮人行，你骂刘表行，皇祖是个操人，你骂他，嘿，祢衡就算到日子了。啪！皇祖把酒杯往地上一摔，摔得粉粉碎。来呀，哼，狂生庶子啊，疯了你了！来呀，与我押出去杀！两边有军卒冲上来，抹肩头拢二背，把祢衡摁在地上，绳捆索绑，推出去，一刀人头砍下，至死。祢衡是骂不绝口，一边骂着街，一边死的。一口没糟践。祢衡、祢正平《三国演义》这部书打出来，一出来骂，一直骂的死，每天没有片刻之闲。好，让这个皇祖，哎，就给宰了。哎，打江夏来的军官跟刘表这么一报，哎，刘表一听，也暗自接压，嘿，还是宰了，啊，也稍微有点惋惜。你说有点后悔没有？大概也有。我还是不应该给皇祖送去。我说实在的，啊，当然了，皇祖不如刘表，刘表不如曹操。但无论如何，皇祖是你荆襄之臣，是你手下的。皇祖宰的跟你宰的没有区别，嗯，就跟张飞宰的跟刘备没有区别。关云长。
当一刀把车胄剁了，刘备不能在曹操那儿说我不知道。哎，所以说这个刘表刘景升还是奇书一招，暗自揭压到底是天下大才，写这篇鹦鹉赋就传扬四海。哎，命手下人就把祢衡是葬在鹦鹉洲头。后人有诗赞之曰，说皇祖才非长者仇，祢衡丧首此江头，今从鹦鹉洲边过，唯有无情碧水流。祢衡完了，这个消息呢，就传到许昌，跟曹操一汇报，哎，探子报给曹操，祢衡完了。旁边荀彧、荀攸、郭嘉、常玉这些都在。曹操一乐，看见没有，各位先生，腹如蛇剑，就反自杀矣。看见没有，唇枪舌剑，自个儿把自个儿宰了。曹操这句说得好，反自杀矣。您要看毛坯的三国，这个在这儿他还要责骂曹操，哎，还要攻击曹操，说这个怎么叫反自杀呢？明明是你曹操借刀杀人啊，倒说人家祢衡是自杀。但是各位返回来这么想，各位，曹操不杀祢衡给刘表，刘表不杀祢衡给皇祖，倘若说皇祖不是个粗人，不是个军汉，皇祖也是一个有见识的人，皇祖也不杀祢衡，再把他给旁人，天底下必有一人，必有一刀要斩祢衡。就祢衡这个做派，就祢衡这个性格，早晚逃不了这一刀，到哪儿都得死。击鼓传话，哎，击鼓传话，哎，这不宰你，下一个呀，准得宰你。所以我觉得还是人家曹操评论的好，到底谁杀的祢衡？啊，不是曹操杀，不是刘表杀，不是皇祖杀，就自取其祸。啊，太狂了，狂的没边儿了，啊！你说下笔千言，胸中可有一策？哎，这个对当世、对政治，哎，到底有多大的见识？《三国演义》里没写，咱们也不知道。哎，后来应了诸葛亮舌战群儒那句话，说有的人下笔千言，胸中实无一策。这个为人呢，说实在的啊，岁数越大，越在社会上闯荡，往往越收敛，哎，越有城府啊，还是呢，就是越觉得要谨慎一点。哎，我当初呢，在北京青年报的时候，我第一份工作在北青报的时候，我的当时的部门领导郭宇老师就教我一句话，说文章且放荡，为人需谨慎。你写文章，小杨毅，杨毅文章写的不错，哎，你文章写的再狂都没关系，哎，出来为人还是要谨慎，啊，当然了，也需要岁月的沉淀和积累，慢慢慢慢，一个人你才把这些这个你的这些触角，你这些锋芒啊，你的慢慢慢慢你收起来。越年轻的时候，越不知天高地厚的时候，越觉得自个儿能耐大，越知冷着，越知冷着。我年轻的时候我也知冷着，我到今天我回过头啊，就是我能想起来有几件事儿，就这几十年啊，有几件事儿我后悔，有一件事儿就是不是2000年就是2001年，当时这个出差哦，在美国跟我们一个圈里的老师，嗯，后来呢他问起来，就是你们干文字的，你们这个文章怎么写，因为他不是干文字的，这个问你们这文章写的怎么样，我当时呢就顺口答音，随口一说，他说杨毅，你现在这文章写的不错，写挺好，我经常看北青报，我说反正要说这个现在写文章啊，这个圈里我确实是不服个谁。哎，我看呢就写这个我觉得都不如我。都不如我。
反正我呢，上可治君为尧舜，下可配德于孔颜。好、啊哎，我是写文章这行里的乔丹科比。嗯，哎，当时科比还一般呢，当时就得我是这行里的，那会儿还没詹姆斯，我就这行里的乔丹，是还没有詹姆斯。哎，想来多少有点后悔，没必要，是不是？尤其当着老师，哎，所以慢慢慢慢，你越有城府，岁数越大。你越容易说什么，哎，您不错啊，这活干得不错、啊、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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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哎、啊，是吧，您这水平，这解说水平可高了啊，啊，别人可跟您比不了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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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您高您高、哎、就喜欢说这句，哎，没有没有啊，当然太谦虚有时候也出笑话，太谦虚也出笑话，这个过去我们去转总决赛的时候，啊，央视有一位高级工程师，老王，王工，人称王工，哎，这王工呢，上海人，哎，哎，说话呢是嗓癌的腔调，没有没有，没有没有，哎，这个岁数挺大的，哦，戴个眼镜呢，这个眼镜呢跟酒瓶的底儿这么厚。哎，你就一看呢，这俩镜片都有罗圈儿，就能看出来。但是王工呢是高级工程师，哎，在台里边地位很重。哎，那么王工呢，就是娶了一个年轻的太太，哟，娶了一年轻太太，哎，这个生了个小孩，哎，所以当时很幸福。王工就是特别客气，哎，到哪儿都是你说什么就是，没有没有。没有没有，嗯，哎，王工今天穿双新鞋，买双新鞋，新皮鞋锃光瓦亮，哎呦，台里人一看，王工啊，新皮鞋啊，好家伙，爱马仕啊，嗯啊，没有没有，你的好你的好，哎，过两天王工买一新包，拿着包，哎呦，王工买一新包啊，啊，这包真棒，没有没有，你的好你的好，又过两天换一新车，王工换一新车啊，这车真棒，没有没有，你的好你的好，有这么一天，王工这不娶一年轻的媳妇吗，生一大胖小子，抱着儿子进台门，正赶上韩乔下班，我韩老师，韩乔生韩老师正下班，韩乔一看俩人打一对头，一看王工抱着儿子进来，韩乔说，哎呦，王工，你的儿子真像你，没有没有，像你像你，哎呀，有时候太谦虚也不像话，你知道吧，瞧瞧，哎，太谦虚也不像话，嗯，哎，叔不要麻烦，这够麻烦的，嗯，书不要麻烦，祢衡祢正平就葬在鹦鹉洲头。嗯，哎，祢衡完了，这个曹操知道了，祢衡也死了，是刘表、刘景升也不来降。嗯，哎，曹操一琢磨，要不然咱们挥兵下江南啊？嗯，啊，刘表不降，我打他去。荀彧说了，主公此时不可。哎，现在啊。袁绍袁本初与咱们相距黎阳，这是心腹之患，随时可能发兵攻打，哎，咱们整兵掩甲，就先破袁绍，再取徐州刘备，然后顺江而下，就一鼓可定荆襄，再下江南，天下荡平，咱们得这么打，哎，这个，所以现在呢不能轻易率兵下荆襄。曹操一听文若说的有理，就按你说的办，先打这个袁绍，于是就按兵不动。哎，没过两天晚上，曹操正跟这个府堂里边跟这儿躺着，跟这儿看书呢，眼看要睡觉了，哎，跟这儿看书呢，忽然之间有家人来报，说外边有一人，哎，这人浑身带伤，
好像是被打的，皮开肉绽，是遍体的鳞伤。在外边自称车骑将军董承的家人说有要事要禀报丞相。哦，曹操对董承早就有疑心了。嗯，啊，跟着献帝一块上功臣阁，出来穿着锦袍，带着玉带出来。曹操是没搜出来什么，嗯，但是隐约觉得这里边没那么简单，必得有事儿。董承的家人来，来召他入见。把这小子带进来，跪在地上磕头如鸡奔碎米，一看确实身上一绺一绺的，脸上一条一条的，打得不善，你是活人？说我是国舅董承的家奴，我叫秦庆童，银夜之间来此何事？我有要事就禀报丞相。来呀，左右退去，就留秦庆童在面前讲。秦庆童说了，说我家主人最近攒大事儿，嗯，哎，疯疯癫癫，没事就哭，而且有这么几个人就跟我家主人就过从甚密，都有谁呀？工部侍郎王子服、赵信将军吴子兰、长水校尉种吉、一郎吴硕、西凉太守马腾，这些人前些日子呀没事就来我们家，这帮人一块聊天，在屋里边神神秘秘、鬼鬼祟祟。我家主人是常拿出这么一段白卷给大伙看，上边写的血了呼啦，好像是啊拿血写的什么信。嗯，我也没看见，我也不敢进去，远远的瞅见。哎，这些人呢天天在那儿议论，哎，没事还哭。好，哎，我呀有时候隐约听见点声，哎，这帮人必是要对丞相您不利。还有就昨天，哎，这我们家呀来了一个医生，这人是太医，姓吉，他叫吉平。这吉平啊跟我家主人在他这个书房里边，好，我去给他们倒茶的时候，您猜怎么着，这吉平康昌一口把自个儿手指头咬下半根来，血流如注，当时给我吓坏了，也不是在那儿发什么重视呢，我就觉得这事儿不对，恐不利于丞相，故此银夜就前来禀报。哦，好，曹操把人叫下来，且把此人就收于相府之内，我是自有安排。那位说，这个秦庆童是怎么来的？这个得讲几句道笔书。车骑将军董承受了献帝这一代诏，哎，天天跟这帮人商量，商量来商量去呢，这个在这议状上签字这些位呢，刘备、刘玄德带兵他走了，没过两天呢，这西凉太守马腾他也撤了，手底下掌兵的都走了，就这几个文人跟这儿每天，哎。这骂骂咧咧哭哭啼啼没有用啊，哎，元宵佳节到宫里边参见皇上，皇上也大宴宾客，眼见曹操是威服日盛，一天比一天不拿皇上当回事，董承就忧愤成疾，心里边凹得慌，就病了，哎，吃不下是睡不着，浑身难受，脑袋疼。皇上一看这是国舅啊，国舅浑身难受，国舅病了，就派下太医吉平就来到董承的府中，哎，给这董承这医病，这一病呢，这吉平呢就陪这董承呢俩人聊天，不光给董承熬药，哎，喂董承喝药，
喝完了俩人坐这儿聊天，一聊呢还挺投机。而且呢董成呢这病呢来得急，病来如山倒，病去如抽丝，得慢慢缓。哎，这药呢得好好煎，一天得煎几副，还得是当时就煎，煎完就喝，还不同的药，吉平还不能走，所以吉平就留在国舅董成的府中，留在他身边。哎，白天聊天聊着聊着，哎，董成就睡着了。董成这一睡着，哎，一下仿佛啊不知道啊过了多少时间，突然之间有家人来报，大人王子福他们来了，嚯，呼啦啦涌进来一群人，就涌进董成这卧室。国舅，国舅，大喜事儿啊，赶紧起来吧，又怎么了啊，子服出什么事了？天下诸侯是已然动兵，刘表和袁绍共起兵50万，就一南一北杀往许都，更有西凉太守马腾连结韩遂就起兵72万也向这许都杀来，刘备在徐州也起兵，哎，要攻打许都，曹操把兵都派出去了，都派出去抵御天底下这些来攻打他的诸侯去了。现在城里边没有什么兵了，咱们啊就聚家童数千，咱们家里边还有家将家童，咱们聚个几千人，现而今是相府根本就无人把守，曹操只有身边的数十亲兵，哎，银夜之间咱们发一声喊，杀至相府，进去把国贼一宰，大事既已。董成一听，董成高兴了啊，一兴奋出一身汗，哎，觉得脑袋也不疼了，是身上也不沉重了，俩腿倍儿轻，精气神也起来了，立刻是召集家童家将。董成是上马撤兵刃，顶盔冠甲，罩袍束带，王子服、吴子兰、种吉这些人带着家童出来，足有千余众，直扑相府。果然间相府门口根本没有什么人把守，只有高悬大红的灯笼，众家将发一声喊，鱼贯而入，就冲入相府。看曹操端坐在相府朝堂之上，董成带着家将就往堂前这么一窜，三步并作两步，董成苍啷啷勒下撤出佩剑，看曹操就坐在面前，冲到眼前，手起一剑，噗，顺着前胸就扎进去了，大喊一声，曹贼，你就给我死这儿吧。这一剑，噗，好，也给曹操捅翻了。董成也醒了，原来是南柯一梦，浑身就出了一身透汗。呀，原来是一梦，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，睡着了，梦见杀曹操。董成坐在床上，哎，靠坐起来，暗暗的发呆。就这时候，就看床边儿坐着一个人，不是旁人，正是太医吉平。我这屋里可还有个外人呢，吉平在这天天给熬药，他可没走。就看吉平坐在床边笑眯眯看着自个儿。董成看着吉平，哦，吉太医，你这么看着我有何事？国舅爷莫非是欲图曹公啊？何出此言？适才你在梦中大呼曹贼，曹贼呀！啊，我说了这话了吗？我没有吧。董成还想矢口否认，吉平微微一笑，摁住董成的手腕，国舅勿忧，我虽然是个太医，我亦是汉臣啊，我见那曹贼欺君罔上，挟天子以令诸侯，祸乱纲常，
我跟你一样气愤不已，日思夜想，就诛此曹贼呀！啊，国舅爷，你有什么安排？为何不跟我说实话呀？哦，哎呀，我怎么全说了？董成着急呀，又着急，有点害怕，眼泪都下来了。太医呀，太医，我怕你不是真心呐。你让我跟你说实话，你是不是真心的？哦，国舅爷啊，如此国家之事，你以我不是真心，你来看，不是这根儿，立起一个手指头来，说吉平咬的哪个手指头？嗯，这个各位，这个原文上没有，《三国演义》原文上没有，以我这个判断啊，小手指头，小手指头最细，能咬得断，反正也疼。那每个不疼，反正也疼，是吧？反正也疼。哎，这小手指头咬了呢，就这只手呢还能用，嗯，那四个手指头还能拿东西。对，哎，我觉得应该是小手指头。好，太医吉平性格刚烈，嗯，举起手指头来，吭哧一口。咬断半截，血流如注，满口是血，噗，往地上这么一吐，咬此一指是以剑我心。哎呦，太医果是忠臣，来来，赶紧赶紧，好，咬折了，咬折，动静多大？秦庆从外边听着，啊，董承这都不知道，赶紧把这手指头给包扎上。啊，哎呀，没想到太医也是汉朝股肱之臣，也有向汉之心呢。哎，我每天呀，每天我真的是吃不下睡不着。哎，是这么一回事儿。你来看，哎，打压箱子底儿就取出这衣带诏。太医，这是皇上给我的血诏。哎，让我纠合忠义两全之事，讨灭国贼。我呢还有这么一张义状，又把这义状取出来，上边这些位都是签了名的。哎，现在呢你也算我们当中这一位。哎，这个但是我们这些人这力量还不够，我们这手里边有兵的，刘备也走了，马腾也走了，哎，拿什么打曹操啊？我们每天商量，商量不出来一个办法，故此心里难受。国舅爷，这事儿你找到我吉平，就算找着人了。有我吉平，不必动一兵一卒，可取那曹德的性命哦。太医。啊，依你来说，不费一兵一卒取那曹泽性命，咱怎么取啊？我是太医呀，啊，这曹贼他患有头风，疼起来就疼痛难忍，脑袋疼，神经疼。哎，他呢一脑袋疼呢，就得让太医院呢出太医给他医治。我就去过，下回还得找我。等他下回又患桃风，他这个呀慢性病断不了根儿，下回准得犯，不定哪天又一犯还得找我。我再去我就带一副毒药，神不知鬼不觉，我下在他的药中，就这一副药喝下去，就取那曹贼性命，何足动一兵一卒，胜似千军万马。哎呦，太医董国舅挣扎着从床上坐起来，滑到床底下，扑通通就给吉平跪下了。如能如此，太医你是救我大汉万里的江山呢。要说幼稚，哎，别说不好歹，就即便把曹操毒死啊，曹操还有儿子，曹操还有文武群臣，你是宰一个曹操就完事儿了，是不是？你有没有势力剿灭他的余党？哎，文人士大夫还是幼稚。哎，吉平辞别
董承而去，国舅不必多礼，皆是为国家出力。手指头包扎好了，揣着这个小手走了。哎，这个吉平这么一走，董承顿觉心情舒畅，高兴了。嘿，啊，这好几天我就在这寝室里边，我也不出去了，今天高兴了，灭曹贼的办法有了，这人物找着了。董承就出来晃一晃，哎，从院里边往后堂走，我溜达溜达溜达，哎，溜溜神溜溜弯，痛快痛快。没想到，哎，要不出来遛弯就还则罢了，您跟卧室里躺着什么事都没有，什么事也瞧不见，家里人也知道你生病好几天了，没人出来，哎，也没提防着董承出来。董承往这后院这么一溜达到后堂，呵，突然之间，哎，就看见隐秘处就有这家奴秦庆童，旁边还有一个女人，是董承侍妾云英小媳妇儿。哎，这俩人就在暗处私语，原文上写的什么叫暗处私语，俩人跟这儿闷得密。呵，董承刚才刚挺高兴，一瞅啊，家奴啊，跟我这侍妾俩人在这儿闷得密，你们俩跟我来这套立个愣。秦庆童一看，懂得人家是北京人是吧，确实是南城来的啊，好啊，来呀，大喊一声，家将与我拿下。家将涌出来，就把这秦庆童与云英拿下。按董承的想法，就要把秦庆童和云英双双打死。这时候董承的媳妇太太出来了，说不过一家奴，不过一侍妾，哎，犯了罪过不至于要人命负人之仁，哎，打一顿也就还则罢了。于是把这秦庆童和云英是各自是杖责40，哎，然后就捆在这后院之内。秦庆童谁知道就趁深夜之间无人看守，哎，就挣脱绳索翻墙而出，就到了相府告密。曹操这才闻报，各位，这一回糜正平丧身在鹦鹉洲头，太医吉平与国舅董承定下要诛奸曹之计，到下回吉平才要在曹孟德面前奸要董国舅，这才要为国捐躯，这才有曹孟德是在下徐州围住下邳，这才有二爷屯土山约三世，到后来斩颜良诛文丑，过五关斩六将，千里走单骑，精彩的红镜戏马上就要上演，各位，咱们是下回再说。